假如在冰箱里放上2个人头罐头，那修理冰箱的师傅发现后会是什么反应呢？今天闲得蛋疼的狗蛋想到了一个鬼点子，他用自己和女友的照片制作了2个人罐头，为了逼真，还把辛苦攒了3个月的头发也给放了进去，只是为了能给修理冰箱的师傅一个意外之喜。不知师傅得知这个消息是否会有心动的感觉呢？第一位上门的师傅是喜欢零元购的小黑，作为专业零元购的大师傅，其实他也并不知道冰箱有什么问题，只是娴熟的打开了门。Keep that closed, don't forget. Just this.小黑没想到雇主竟然这么强势，还没等自己看清楚有什么问题就关上了门，这气得小黑脸色顿时就白了不少。第一次见到这么奇葩的雇主，冰箱门不打开，你让我怎么检查？小黑一进来就感觉这个小伙特别的帅，而且这个冰箱的抽屉还特别的大，这装一个人进去就跟完似的。然而当小黑准备进一步检查的时候，狗蛋这时有一个不情之请。I'm going to be completely honest. I didn't need you to fix the leak. I figured that you're qualified for a job. 听出话中意思的小黑缓缓退出了房间，仅仅只是一瞬间，小黑就融入了夜色，消失的无影无踪。而第2位师傅是憨厚老实的大壮，作为一个修冰箱修到秃头的他，一眼就发现了是抽屉漏水。由于责任心较强，上面他也要看一看。哪成想大壮一门心思都在修理冰箱上，压根就没注意到里面的人罐头。而狗蛋也只能善意的提醒他看看冰箱后面是否正常。这次大壮可是看了个清清楚楚，吓得他裤子里的尿不湿都尿湿了。哪成想狗蛋的损友这时却在地下室往上搬着什么东西。Not right now. Not right now. 而裤子湿透的大壮也只能装作看不到，他也担心成为里面其中的一员。It's not because of the fridge. You see, I thought you had seen inside. I had my ex-lover matters into my own hands, and now I need a professional to help me. 冷静讲述过程的狗蛋让大壮心里发毛，本想蒙混过关的大壮不得不再次打开冰箱确认。再次见到那根根分明的毛发，大壮的心里是再也承受不住了。也许现在只有妈妈的怀抱才能让大壮有一丝安全感吧。